我发现哈，这么多地方的机场哈，只有台湾的。我们走自助通关还真的挺快的。我耳朵激动。这附近还蛮多好吃的可以选择，然后这边还有个像夜市一样的，我跟女儿先出来逛逛。我女儿说这次回大陆走的地方太多了。我看我们去了哪儿哈，香港。大宝，我们这次回来都去哪儿了？你说说。香港、深圳、重庆、成都，然后呢？哈尔滨。嗯，然后飞啊。哎。还有什么？还有又回来从那个什么深圳了。那边有那个台湾铁，你要什么？台湾铁板炒饭，10块钱一份，全部菜品。早餐店都有，还在这。我买叉烧螺蛳粉，我女儿说老辣了。一会儿给你买袋奶去了。嗯。我女儿买烤鸡腿，那一会儿你吃啥？啊？华莱士啊，可以。那我不吃，你吃吧。嗯，你吃吧。你吃吧，我吃粉了。现在这个张金元巧克力甜甜圈呢，在大陆呢卖的比较贵，5.8块。这间店还是零食店，它的东西还比较便宜呢，很大一间的。我们现在转站来华莱士，因为路边的东西我们不太敢吃，怕坏了肚子什么的。来吃华莱士，它就是汉堡，就是类似于肯德基、麦当劳这种快餐店。你点吗？你要什么？我买这一大袋零食。40块钱。The next morning， 没想到还有面包跟酸奶是早餐。我们现在就要出发了。我女儿胃不舒服，问问看有没有胃药，找一下服务台。妈妈看看在哪儿有服务台。有，找问号啊。好，问问看。台币啊，工作人员捡到台币问是不是我的，但不是，因为我只带了200块，没有那么多可以丢。宝贝在前面，这写医疗急救，有没有？走。哎，前面还有小齐耶，你看呢，有没有啊？小齐呀，我想小齐啦。我们找到那医疗救助啊，就是他是卖药的，然后我女儿说一进去就不痛了，出来又痛了。你在这，哎，我闻到关东煮的味道，有好使吗？关东煮可以吗？不是关东煮，是泡面。对呀，我们的票昨天就一起划位出来了，然后也行李也直挂，所以说有比较有时间。我先等我女儿，她去厕所了，看她胃会不会舒服一些哈。然后医疗急救那边的话，其实就是一个药局，就是卖药一些，然后给他拿了2盒药，我女儿看一看，她说又不想吃，我说那吃点热的吧，给她买了个黏玉米在那小七，然后等一下给她吃一点热的，让她敷在胃那边呢，看会不会舒服一些，可以吗，宝贝？还没啊，我们港澳台在这边住，今天晚上把衣服还洗了。然后我现在我的这个衣服香香的，早上穿的时候很香，它速干的，所以说掉在那儿啊，房间有吹冷气就一下就干了。我直接给你来一个微笑，微笑啊。现在是8:10，我们顺利入关，然后登机口10，哎，又不用走很远，近近的，开心哦，回台湾啦。深圳飞往桃园的这一台是大飞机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跟女儿的位子没有画在一起，空姐人很好，说等一下帮我换位子。这一程只有1小时多一点，所以只有小食、面包跟一瓶矿泉水，没有正餐。我女儿昨天晚上不是有买那个零食吗，然后我就带进来，我就好紧张啊，其实也没啥，就什么饼干啊那类的，糖果啊什么的，但是人家要检查，我觉得好紧张啊。我们走自助通关还真的挺快的。八号宝贝，哦，这里。
大家都在等了。我发现哈，这么多地方的机场哈，只有台湾的这个咱们桃园机场，就是接机厅这边后面是有位置坐的。这一次呢，这一次没人来接我们，真没人接。申哥今天上班，我说那你不用请假，我说我们自己回去就好。我女儿超搞笑，问我这油桶就设计成这样歪歪的，她都不知道。哎，你都不知道台风那个事情哈？啊，对啊。这个是台风的造成的一个景点，大家都去那边打卡。台风把那个真正这不是这里哈，是外面的，真的就吹到歪掉这样。然后很多人去打卡，可能这边就复制了一个。我还以为是那个放了久，然后就拐掉。怎么可能？那个牛，你看那个花花那个牛，对 ，N 多 N 多年了，还在那儿好好的。对呀、啊。它要真的放到软掉了，它就修理了，一点掉色都没有。对，还很新哈，亮亮的。对。回来的第一餐，我要吃排骨便当。女儿吃，这叫什么？土托鱼羹面是不是？土托鱼羹面，对。好好吃啊、哦，好好吃的排骨饭。好好吃。大宝，给你块排骨。啊，好啊 ，Thank you。这个。嗯，再给你个大。啊 ，Thank you。嗯。我女儿多激动。小 Q， 哟，你看他怎么不认识我？你看他都叫了，小 Q， 哎呀，宝宝，你看我带吃的了，他怎么不认识我？你看我想你了 ，Q， 没有摸，哎，宝宝，宝宝，你看他还尿尿吧？他激动都尿尿了，拿出来擦一下，快回家，回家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丹。吃饭饱都是开讲的时阵，阿丹起下来要订阅都是啊。哎呦天哪，回来了，好开心呐！哎，还是回到自己家最舒服，真的是这样。然后小 Q 看到我也超开心的，没有忘记我哟，要不然我老公每天都在家气我，就说你看小 Q 现在跟我多好，他都把你忘了。我老公整天气我，然后我每天都跟那个小 Q， 就是我们家那个什么有监控哈，可以看得到。可是在监控里面喊小 Q， 就你喊破喉咙了他都听不出来那是我，就是他不会找那个声音，很奇怪哈。然后不知道别人家宠物是不是这样，可是我看小视频啊，就别人拍的哈，都会用那个就那个什么监控啊，就跟那个宠物说话哈，什么比如说小 Q 啊，那个什么什么东西帮我拿一下啊，谁甚至有一个什么给他家小孩子盖被子哦，也是让他们家狗狗去盖的。我想说哇塞，这也太夸张了，不知道这个真的假的哈。那小 Q 喊的话我是没什么反应。然后刚才我在整理那个行李箱，这汗没整理完呢，外面现在让我丢的乱七八糟的，呵呵，真的没整理完呢，好热呀。我说休息一下，然后我女儿又问我了，妈妈晚上吃什么。哎呦我天哪，真的一日三餐真的太愁了。然后我打开冰箱看，我家换了新的冰箱，然后我打开冰箱看的话啊、哦，有一盒泡菜，你知道我多开心吗？大家看，还剩半罐哦，不是一罐，是半罐的，而且是我女儿最爱的这个黄金泡菜。我想说我看到救星了，赶快拿出来哈，想说晚上煮个绿豆粥，然后吃配个泡菜哈，我再煎蛋呐、啊，然后用个青菜哈，什么多好，简简单单的哈，不用那么热。哇，过期了，我看这个有效日期到6月10号的，这应该是之前开团跟大家一起买的哈。哎呀太可惜了，你看还有半罐呢。哎呦，这半罐呢没吃，哎呀，还是我女儿最爱的。然后就，哎呀，绿豆粥我也没做，想说不知道吃什么，不行的话我太累了，也不想大做特做了，想说要不然就下楼下吃点什么吧。生哥还没下班回来呢，嗯，吃点什么，然后小火锅吧，要不然就小火锅吃一顿。然后回来我还得整理行李箱呢，带了一些我爸妈的衣服过来，就是我为了想说让他们尽量就不要带行李了。我就带了几件他们要穿的衣服。我妈说她穿我女儿的，好不好笑？她说我不带那么多，我穿那个，就说穿我女儿的。然后她现就是我妈妈现在的身材哈，比我女儿要小，所以我女儿的衣服好多我妈都能穿。像去年大家看到我妈穿那个桃红色的那个羽绒衣，那就是我女儿的。那个我妈妈的话，沈阳的话没有这种薄的羽绒衣，我妈都是长的羽绒衣，及膝以下的，你知道吗？就冬天呢，在东北肯定是穿那种到膝盖以下的长的羽绒衣，这样的话不会往那个腰里面灌风，你知道吗？就从那个衣服下摆这边。然后我妈就说她要穿我女儿的衣服。哎呀，我这再整理整理吧，
跟大家一起开个团吧，朋友们，跟你们借个光好不好？我真的好想吃这个泡菜，为什么？就冰在冰箱里，好冰冰凉凉的。然后这个泡菜的话呢，是益康他们家的，这个我就是之前跟大家开团的时候一起买的。开团价格的话，我跟大家讲哈，因为益康的话是在桃园的大溪老街有两家实体店，包括在很多卖场的话都有的卖，但你放心，阿丹的这个团购价格哈，绝对是比这个你在任何通路买到价格都划算的，并且他们有送赠品啊，有送袋装的那个，就你外出带着很方便哈，袋装的海带丝哦，好好吃哦，真的拿出去很方便。然后他们家的泡菜的话呢，有荤食、五星素跟素食哈，大家都绝对能找到适合你的，并且的话他们家是用澳洲有机胡盐来制作的，所以说这个菜哈。清甜脆口，然后呢不会死咸，大家放心，你买了绝对不会后悔哈，每一罐都好吃。我给大家看，你知道我吃了多少罐了吗？因为这个泡菜的话呢，有的人可能觉得说的，哎呀，不要尝试这种东西啊，钠含量高什么等等的哈。其实我们每天吃这个量，尤其现在夏天你流汗这么多，为什么喝这些运动型饮料啊？因为你要补充这些钠。还是要吃一些带咸度的，但这个咸度的话绝对不会超标，因为你每天也就吃那么一点。然后泡菜的话真的因为它有很丰富的益生菌啊，所以说我也觉得说吃一些的话是有好处的啊，最主要是夏天呢，真的你要是配个绿豆粥啊什么的，太好下饭了，朋友们呢，冰冰爽爽很爽口，他们家没有雷没有坑，你随便选哪一罐都好吃，真的是这样。然后他们家的话是大厂制作的，有机会吧，我看看我要不要去他们工厂参观，给大家拍拍看哈，你放心啊，绝对是大厂的好的产品。然后呢，我想说跟大家一起借光哈，跟大家一起开团购买，真的，要不然你说的夏天吃啥呀？真太热了，吃不下东西哈。我就想说来点泡菜，清清爽爽的哈，很好下饭，刷嘴，真的。好了，那就把这个消息跟大家一起分享吧，借大家个光，一起开个团哈。因为之前有人就催我了，阿丹呐，夏天吃不下饭呐，这个泡菜什么时候能开团啊？我没有开团是因为我也没有东西拿给大家看呐，现在在冰箱里翻到这么半罐儿。原本我想拿来吃的，一看过期了，好可惜哈。那我就把链接放在评论区置顶，我现在继续去忙一下我那个什么收拾行李吧，然后等我再开箱给大家看哈。我要多买几罐，因为我婆婆家吃素，我过几天回我婆婆家，上次我拿给她，她也说很好吃，所以我打算这次再带几罐给她吃哈，中秋节我们回去。好了，那就聊到这儿了，喜欢阿丹影片的朋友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，明天再聊咯，拜拜。